酸甜新滋味，优酸乳贵妃荔枝，如意杏子，和你一起期待下一站的精彩。好六森林开大会，场上呢一共有3位是我们的森林之王候选人，蜀王，其中只有1位是真王，森林之王非我莫属。齐天大圣他是不是王？我是一只聪明的小猪，今天想让大家见识一下，猪也能上树。真王的试炼，同伴的声音，你是否听得见？应该是从屁股下面，然后掉东西下来。哦，想到了，鸵鸟展翅，鸵鸟拉蛋。为什么拉蛋？屁股那么翘？费玉清，你把何老师整没？费玉清生娃娃，这是干嘛呀？森林歌友会真正的王一展歌喉，唱有身体部位的歌曲。你发如雪，精美的对的，大手牵小手，我们一起走。你的音准是这样的啊！朋友们，陈哲远碎了，请惩罚。森林之王极限翻越，这样的他，你心动吗？最后我们要对女生说一句心动台词：来走你！哥哥不帅吗？哥哥你老帅了。陈哲远挑战开始，2.3米的高度，看看能否跨越呢？啊，好帅啊！哥哥帅吗？姐姐爱你哦。到底谁才是真正的森林之王？你看着我的眼睛，哥哥帅吗？一看到哥哥就脸红。太真诚了，我在这里。开始验证。